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陈怡晶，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台。世界上大条，带大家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新闻重点。头先来看日本产经新闻，日本警察厅公布2022年犯罪案件报告，刑罚案件比前年加5.9%，因为去年前首相安倍晋三被弹死，而且网络犯罪案件嘛增加。 民调有67%受访者认为日本的治安变歹。韩国朝鲜日报报道，韩国今年1月贸易逆差127亿美金，创下过一个月逆差上济纪录。尤其是半导体出口，比去年同期减44%。英国 Times 报道，英国自来水公司宣布，为4月开始，水钱要起7.5%，这是2005年以来起上济一届。 平均大个家庭一年的水钱差不多是新台币16000块。接落来是美国《纽约时报》指出，经美国驻联合国的大使尼基海利拍算2月中宣布要选总统，是共和党内除了 Trump 第2位表态要选的人，而且海利过去是 Trump 爱将，共和党内应该会相并斗。上尾是《华盛顿邮报》，美国有一个非洲的查甫人，被5个警察拍死。 副总统贺锦丽代表白宫参加丧礼，贺锦丽呼吁国会加强警政，避免警察的暴力行为搁再发生。美国甲南韩的国防部长昨举办会谈，今仔日随伫黄海办联合军事演练，而且美国阁答应要提供南韩阁较侪武器，北韩听到就袂得啦，发表声明批评美国甲南韩的做法，打着南北韩局势红线。北韩阁呛讲会用核武来反制。 啊，那南韩是呼吁北韩卖起无空，应该爱对话甲合作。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甲南韩国防部长李钟硕初二举行会谈了后，美韩联合军演伫初二举行 ，F-35、B-1B 战略轰炸机甲 F-22战机起飞，展现美军真大的军事力量。因为朝鲜半岛的情势嘛愈来愈紧张。We deployed fifth generation aircraft, F-22s, F-35s. We also deployed a carrier strike group to visit the peninsula. You can look for more of that kind of activity going forward. 奥斯汀针对未来会有更较侪美韩联合军事训练甲作战演习，还有美国伫朝鲜半岛部署更较侪武器的发言，引起北韩强烈的反弹。伫军演结束了后，北韩官方媒体通讯社初二发声明，而且态度是大正的，谴责美韩的做法。 互局势是哪来哪严重？佮讲会以核还核，以全面对抗来反击全面对抗的原则之下，对美国的军事举动做出上界激烈的回应。嘛强调讲，只要美国持续对北韩采取敌对的政策，都袂有对话可能性。 저와 오스틴 장관은 한반도에서의 힘에 의한 평화를 구현하기 위해 연합연습 및 훈련의 규모와 수준을 더 확대하고 강화해 나가기로 하였습니다. 面对北韩的声明。 南韩统一部回应朝鲜应该爱选择对话合作，毋是用威胁要来起事，呼吁两韩共创朝鲜半岛无核和平甲繁荣。从去年以来，北韩一直持续有导弹试射行动，就亲像伫南亚地区一个无定时的炸弹共款，加上制衡中国区核影响力，拜登政府积极深化南韩在内的印度太平洋盟国关系。美韩这个月会计划另外一届模拟军演，强化北韩使用核子武器的反应能力。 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都要1年啊，即马佮传出乌克兰有少年的运动员战死，乌克兰的民众是真悲伤，希望国际奥会取消罗西亚参加奥运的资格。另外有风声讲，罗西亚要佮调集愈侪兵仔发动大攻击。亲友真悲伤，人为伫亡者的身边献花，陪送少年人最后一程。 乌克兰22岁10项全能选手，自愿参军了后，伫战场死亡。伊属于国家队原本无需要上战场，却为国家坚守前线，一粒明智之星就安尼消失。 Жити довге і щасливе життя. Але, на жаль, у нього це забрали, як і забирають багатьох українців зараз. Уже майже рік війни. Ніхто не заслуговує в світі такого, як переживають зараз українці. 选手安德罗斯克参加乌克兰东部巴尔穆特地区的战役，是俄战争开始以来真侪牺牲的俄国少年运动员之一。各界也批评国际奥会讲无应该通用俄罗斯选手参赛。
Я не рахую, що російським спортсменам місце в спорті, тим більше в олімпійському спорті, тому що головний тех Олімпіади. І вагома олімпійська помилка. Олімпійський рух і держави-терористи точно не мають перетинатись. 早期挪威的前俄國傭兵，毋若出現講出俄軍的軍中酷刑，也坦白講，俄國社會早已經向全面管控。Все то же самое. Не дают собираться, сажают, там какие-то фиктивные обвинения, обвиняют людей там, в совершении каких-то преступлений, которых они не совершали. Просто народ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и, исходя из страха, посвятили их культу самосохранения. Конечно, народ никуда не пойдет. 俄戰爭衝突唔知什麼時陣才會結束，即馬國家傳出俄軍會佇2月24日，也就是戰爭開始拍滿1年的日子，對烏克蘭發動更加大的攻擊。公司新聞柳岩編譯。美國有一個29歲非洲裔查甫人，和5個同款是非洲裔警察，在臨檢的時陣被拍死，引起爭議。美國副總統賀錦麗參加喪禮甲哀悼，也呼籲定着愛通過警政改革法案。頂個月初7好親像因為粗魯駕駛，互警方拿查個拖出車外拍，3天後煞佇病院過身。29歲非裔查甫人尼克爾斯，喪禮初一佇田納西州麥菲斯的密西西比大道基督教堂舉行。3點鐘的儀式有500人出席致哀，包括美國副總統賀錦麗、民權運動領袖，也甲警察暴力受害者喬治·弗洛伊德、加布倫納·泰勒的家屬。賀錦麗佇喪禮大聲提出警政改革的呼籲，要求國會採取行動阻止警方暴力。And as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we demand that Congress pass the George Floyd Justice and Policing Act. Joe Biden will sign it. 涉案的5個關鍵攏是非裔。頂禮拜公布的警察隨身監控錄影畫面顯示，尼克爾斯互因強壓佇塗骹，一直甲站噴胡椒水，引起輿論強烈的反應。這5個人事後攏互開除，閣互人以日金謀殺、拍人、綁票、不當執法這個罪名起訴，無一個人無認罪。不過，其中2個人的律師表示要提出異議。Because there should be no other child that should suffer the way my son and all the other parents here have lost their children. We need to get that bill passed. Amen. Because if we don't, that blood, the next child that dies, that blood is going to be on their hands. Yeah. 北京發言人尚皮耶迄天指出，總統拜登初2要會晤烏人國會議員連線成員，討論警政改革相關立法，也甲優先事項。公司新聞王慧文編譯。來看一宗離奇的命案，中國江西有一個19歲高中生歐欣武，失蹤106天，前幾天啊，伊的遺體才互人發現。官方認定歐欣武是掉頭自殺。不過案情的疑點實在是傷多，這3個月在中國真多熱門的話題。先帶大家來看代誌的頭尾。去年10月14日，歐欣武在學校失蹤，家屬甲警方啟動大規模的搜索，出動無人機，佮甲水池抽雨打、吊監視器，攏找無人。經過106天，煞佇學校的樹林找到遺體。這遺體找到啊，不過有真濟疑點。雖然官方認定歐欣武是自殺。不過網友質疑講，是安怎監視器上尾翕到歐欣武是佇學校內底？那安尼行去外口這段路，哪會攏無去互翕到咧？而且警方大規模搜索，屍體煞出現佇學校的附近。網友嘛無相信講，用下大倒摘掉會當掉頭自殺。為着要消除疑慮，江西省的警方今仔日特別舉辦記者會，官方的媒體勇士嘛現場直播。根據民間的分析，這宗失蹤案件在中國引起議論，代表中國官方過去事事項項攏暗藏事實，民眾對政府已經無啥信任嗎？看目鏡行出去教室的走廊，這是佇江西一個15歲高中生歐欣武，伊佇學校失蹤之前上尾翕到影像。中國月28日，當地公安接到通報，佇一個藏秘冊的倉庫邊仔的樹林，發現歐欣武用鞋帶掉頭自殺的遺體。
立于去年10月14，雄雄离奇失踪已经106天。这个期间，有关单位拼死找人，包括甲学校内底人工湖甲化粪池的水抽互干，还佫有大规模敲找附近的树林甲溪流，想要到发现伊尸体的地点，都离学校敢若几百公尺远尔。因为这个案件也有真侪可疑的所在，嘛引起真侪联想。官方拜四召开记者会，公开讲这是一个自杀的事件。一锁为活套，绕颈形成闭环，颈部残存皮肤皮革样化，可见条形锁沟一条，锁沟边缘软组织间出血，出血部位与死者缢吊体位相吻合，符合生前一锁压迫形成。江西公安官员表示，发现伊尸体所在并无烧拍过的现象，遗体嘛无有毒的物件。经过调查分析，伫现场有找到伊的录音笔，内底有2段吴欣武讲的话，拢有讲到想要结束生命。另外，相关单位的调查还佫发现讲，从吴欣武升起伫高中了后，成绩无好，伊的笔记簿啊甲课本内底嘛有真侪负面的言论，有真明显无想要活落的现象。不过，这个讲法外界也是无法度相信。包括用下仔大是要安怎自杀，有部分学校监视器的画面是安怎会无去等等，这拢是真侪中国网友心内疑问，甚至还有人怀疑讲吴欣武是去用掠去白器官，了后才布置做自杀的情景。现在江西警方是驳回讲，死者的北内拢完全要伫理，嘛强调讲因无用稳少数的人散布假消息，扰乱社会秩序，嘛已经依法逮捕几个乌白生活的人士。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这几年来，印度甲中国伫喜马拉雅地区直直有边界冲突。印度为着要加强防卫甲保军，就拼死要起铁路、电厂等等的建设。不过时间进程煞无详细评估，毋但破坏生态，甚至害北边的城镇规片人家厝拢倒了了，900多人有路无厝。जिन मकानों में रेड क्रॉस कर चिन्हित किया गया है, कृपया उनमें जो है आवाजाही ना करें, बाहर रहें और सुरक्षित रहें。真大必顺倒去的厝体，居民跟大细项避免离开公园，这毋是地震过了后的情形，是印度为了建造会当侵入喜马拉雅地区的铁路，无顾当地特殊的地质甲生态可能发生的风险，就动工。结果工亭附近传来的厝体一间一间拢倒去。अब इतना बड़ा हमारा पुराना गांव है, पीढ़ियों से पीढ़ी दर पीढ़ी से आ रहा है, और आज गांव का ऐसा हाल हो गया है कि कोई सोचने लायक नहीं रह गया। 被安草邦的马路大川18个月前，因为铁路建设地面塌落去。今年1月开始，马路达北边100公里的城镇乔斯西马特嘛开始传出灾情，超过850栋厝出现真大壁损，话直接放弃，造成900多户居民被迫迁离，其中未少人无法度负担新厝价，生活有问题。जी परेशानी ये है कि मेरे इतने छोटे छोटे बच्चे हैं, 4 लड़कियां हैं मेरी, और मकान बनाने के लिए तो कुछ है नहीं, ना हम बना पाएंगे आगे से। So the youth and the local people over here, we definitely need development, but we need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最近，印度甲中国伫喜马拉雅地区争议冲突不断。印度总理莫迪为了加强边防，展开一系列的建设计划，包括起铁路、公路甲水利发电设施，方便支援边界的军事部署。不过，其中一寡开发地点是伫个捌河冰川坎起的无稳定山坪，国家工程团队挖崩坑的时阵，无先进行相关研究，排水系统嘛无合格，地处雨水、垃圾水涉入山内，土拢冲走去，形成真侪土坑。小连续的破坏已经威胁喜马拉雅山脆弱的生态平衡，甚至引起土石流甲造大水，也有目前所看到厝破坏的问题，大的安全危机牵伫当地媒体的头条。公司新闻张祖平编译。非洲生产石油上济国家奈及利亚通货膨胀是真严重，燃油甲水电拢无够用，要加油买物件拢着爱排队。而且政府为着要稳定经济，就出更较大张的纸票，要求爱伫时限内换钱，互民众是真不满。若即个月就要总统大选啊，选情应该嘛会受影响。拉各斯这个加油站前人排甲真长，也有民众等甲几百火发生口角。奈及利亚是非洲上大的产油国，也毋过因为燃油能力不足，颠倒需要为欧洲等地进口。最近欠燃油的困境特别严重，一位司机特别透早4点半就起床来排队，结果到10点已经无油通加了。
I queued for the whole day. Probably I didn't get the fuel, so the whole Monday has been wasted. 那排队加油的车店，苏交通严重塞到，一位开车送囡仔上课的母亲，就安尼踢3点钟，去到归去落车，指挥交通。 Well, I don't know what is happening in Nigeria. I'm just a little bit fed up of going through this everyday distress. It's just terrible. 那加油开车上路爱排队，银行甲提款机头前也是排甲真长，因为当局为了对抗压价20%的高通膨，发行大面额的新票啊，也毋过新票啊供应不足，真侪人根本就领袂出钱来买粮食等必需品，必须政府将旧票啊使用期限延长到1个月7十。The queue here is very much. Why? Because other banks, the ATMs are not working. Even when you walk into the bank, they will tell you they are not giving that money, that they don't have the cash. 奈及利亚是非洲第一大经济体，也毋过北部地区长期局势不安，贫富差距严重。最近通膨提升无价起，搁较互真侪人无法度穿烧食饱。世界银行估计，奈及利亚每10个人有4个人生活伫三赤线以下。经济问题正做要第2个举行的总统大选上受观察的焦点，也毋过部分选民对搁爱排队来投票真无兴趣。奈及利亚现任总统布哈里做完2任要落台，真侪选民认为执政党甲主要反对党提出了2位候选人，拢是真有财力的政党老手，我都脱离贪腐的周期。目前未少医生甲受过高等教育的人，拢出走到英国等地去求生活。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译。前几天澳洲有一个指甲遐大的鸭肉，内面有装放射性的物质，为矿场要送出去的时，煞为拖落去顶头落去。当地政府特别发布辐射警报，经过拜六甲礼拜超吹，伫帕远的沙漠公路吹到啊。 目前应该是无造成辐射污染。虽然专家认为要找到一个比人的指甲也搁较细粒的放射性微型原粒，敢若是伫大海火箭共款。也毋过澳洲当局出去讲，经过6天总算找到。The capsule was located just south of Newman on the Great Northern Highway. It was 2 metres from the side of the road. The vehicle that identified it was travelling at 70 kilometres per hour when the specialist detection equipment picked up radiation emitted by the missing capsule. 这粒放射性物质4.137拍无去的时阵，当局特别发辐射性警报，惊有人捡到会受辐射伤害。It appears to have fallen off the truck and landed on the side of the road. It is remote enough that it's not in any major community, so it is unlikely that anybody has been exposed to the capsule. 非洲运送的跨国矿业公司力拓公司讲因会赔。And we'll fully cooperate with the investigation. If as part of that there's a request for government, we would be happy to reimburse the cost of the search. 军方即马伫咧做验证，会甲伊送去西澳洲首府博斯的安全设施。这粒4.137本来是要用来测量铁矿石密度仪器的一部分。承包商12日自西澳洲纽曼装上了放去伫车顶，行经过西澳洲沙漠1400公里长的公路，要送去博斯郊区的马拉加，可能是路无好一直陷，装载设备送去了6个半路，而且一直到25才同步拍无去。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